根据美国海军部记载，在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的太平洋战役中，美国的印第安纳保利斯号军舰被日本潜艇击沉。当时美国海军部收到了求救信号，报告说舰上有25名官兵乘坐救生艇逃离了军舰。但是之后美国海军部多次派出营救舰队和飞机前往寻找，始终都是一无所获，最后也只好宣告他们已经葬身海底。40多年后，在1991年7月的一天，一艘菲律宾渔船在菲律宾群岛以南的西比斯海域上，竟然离奇的又发现了这只救生艇。小艇上的25名船员虽然个个如同惊弓之鸟，一片惶恐不安的样子，但是他们仍然还不失年轻力壮的风貌，就好像这40多年根本就不存在一样。这个发现使得美国当局感到万分惊愕。当然，更让他们大惑不解的是，印第安纳保列斯号军舰是1945年7月30号被击沉的，时隔46年，25名船员的模样竟然和被击沉时一模一样，连胡子和头发都没有一点变化。经过事后的询问，这25名获救人员一致认为他们在海上仅只漂流了一天，46年如一日，这怎么可能呢？这跟我们前面说过的那个抓蝴蝶抓了4天3夜的小女孩，和那个出门买面包一买就是32年的丈夫，似乎遇到了同样的遭遇。天文学家森梅希坚斯博士认为，这25个人有可能闯入了一条时空隧道，几十年后又复出人间，却全然不知已经过了那么长时间。不过咱们今天要说的不是这个时空隧道，而是要说说这些飘在大海上的船，具体来说是幽灵船。我们曾经说过幽灵船玛利亚谢列斯塔号，不过我们当时只了解了其中的奥秘，却没弄懂这些离奇之处的答案。至于这些幽灵船到底是怎么出现的，我们始终是迷惑不解。那么今天我们就一起来研究研究幽灵船这些离奇事件的答案。如果说对于天空人们最感兴趣的最神秘的是 UFO， 那么对于海洋人们最感兴趣的肯定就是这个幽灵船。几百年来人们始终想揭开幽灵船的奥秘，但是始终没有能够让人信服的答案。直到10几年前，巴西一个家庭的离奇遭遇却给了幽灵船一个较为合理的解释，获得了世界上权威机构的承认。不过遗憾的是，这家人为此也付出了惨痛的代价。居住在巴西南部罗特尔镇的桑罗是一艘远洋船的大副，他的妻子丽萨是中学教师，大儿子布拉奇15岁，小儿子摩尔仅只有8岁。在2003年8月26号的傍晚，这一家人来到了南美洲马尔纳斯群岛的阿根廷港，租了一艘远程游船。第二天晚上，桑罗就驾驶着船载着一家人出海了，准备来一次海上自驾游。这艘船配备了高性能的自动驾驶仪器，它能够依照卫星自动定位，可以自动驾驶。于是桑罗在设置好了自动驾驶之后，也就离开了驾驶座，和妻子儿子去一起狂欢，之后才上床睡觉。但是美好的时光总是短暂的，深夜熟睡中的一家人被一声巨响吵醒，随后就是全船停电。原来这一艘船是撞上了暗礁，船舱大量进水，
使得整艘轮船开始迅速下沉。富有海难逃生知识的桑罗用水手绳将一家人都串联起来，然后一家人迅速地跳海。跳海之后没多久，伴随着轰的一声，这艘船在晨光中就沉没了。糟糕的是，一家人的手机与海事电话都没有带在身上，根本就无法求救。于是他们只能随着湍流快速地向南飘。海水越来越冷，飘了不知道多久之后，正当他们绝望时，突然发现在远远的海平线上出现了一艘船，这无疑是一根救命稻草。于是一家人开始向那艘船挥手呼救，可是这艘船却没有驶过来救助他们的意思。当他们飘到距离船尾仅仅数十米的时候，尽管几个人是一再举手尽力呼救，可船上还是没有任何反应，这令他们大惑不解。无奈之下，他们只能游到船下，顺着船舷上挂着的绳梯爬到了甲板上。可上船之后，他们发现还是没有看到人影，而且桑罗发现这艘船叫做亚马逊号，是一艘老式的远洋捕鱼船。紧接着，奇怪的一家人来到了海员休息舱，又来到驾驶室，发现舱门是敞开的，但是里面同样是空无一人，而且船上的驾驶仪器已经关闭。来到船长室，桑罗发现了航海日志。翻阅日志，让桑罗吃惊的是，早在1976年8月2号，这艘船就离开了巴西的阿雷格里港，前往南大西洋海域进行捕捞作业，而且至今仍然在这片海域上飘荡。继续浏览航海日志，桑罗发现每一天记载的结尾都写着今日一切正常。在航海日志上记载的最后一天是1976年9月3号那天，记载的结尾还是写着出港至今一切顺利。直到这时候，桑罗才意识到这是一艘传说中的幽灵船。既然知道了这是一艘已经在海上飘荡了20多年的没有人的幽灵船，于是在一番寻找之后，桑罗拿上抽屉里的一串钥匙，出了船长室。这一串钥匙能打开全部船舱的门锁。打开各个船舱之后，他看到船上的食品储藏室里蛛网层层，放着大量的早已腐烂的或风干的食物。来到电机室，电闸早就已经关闭。桑罗小心翼翼地试图再推开闸刀，结果意外的是，电闸竟然打开了。随后发电机启动，整艘船全都亮了，而且隔壁轮机舱布满灰尘的机器也竟然还能转动。这一下所有机器都能正常运转，也就意味着桑罗一家人有救了，他们可以开着这艘船马上回家。于是在桑罗驾驶下，船越开越快，一家人都十分的激动。但是还没等一家人高兴的劲头过去，船上仪器的指示灯突然又全灭了。出现这种情况，桑罗赶紧跑到电机舱，果不其然，闻到了一股焦味。年久失修，没仔细检查就启动发电机，导致机器已经烧毁。无奈一家人只能继续待在这条船上等待救援。不过很快新的问题又出现了，这艘船上20多年前的食物根本就不能吃，但是一家人早就已经饿得不行了。怎么办？一家人决定钓鱼来充饥。桑罗在食品储藏室找到了一种紫色的小飞虫来当作鱼饵，没多久果然就钓上来好几条他从来都没见过的鱼。因为这种鱼眼睛是蓝色，所以他称它们
叫做蓝眼鱼。他们用厨房中剩下的器具把鱼给煮了吃掉，结果没想到这种鱼味道还非常不错，每个人都吃了不少。晚饭后夜色已浓，桑罗仔细看了看天象之后，心里非常不安。他知道他们所处的海域已经超过了南纬60度，这里渔业资源奇缺，有的海域根本就没有航线，有大洋中的荒漠之称。面对这样的情况，一家人要怎么生存下去呢？第二天，为了生存，他们还得继续钓鱼。可渐渐的，他们发现钓上来的鱼竟然都是这种蓝眼鱼。桑罗在闲暇的时候再仔细阅读航海日志，上面的记录都很细致，有时候还会记录一些船员具体生活的情况。其中就有这样一条记载：船员利亚被一种飞虫咬伤之后全身奇痒，他恨死了这些飞虫，将它们用作鱼饵，居然钓上来一种从来没有见过的鱼。这种鱼的味道非常独特，非常鲜美。根据这条记载的描述，桑罗确信里面说的这种鱼就是蓝眼鱼，这种飞虫就是他找到的这个紫色小虫子。就这样，一天又过去了。一晚之后，第二天早晨，当桑罗醒来之后，发现舱门大开，而且小儿子摩尔不见了。大家一遍遍地喊，一遍遍地寻找，整整一天过去了，始终都没有小摩尔的踪影。他就这样在这艘船上莫名其妙地消失了。这一天大家都没有心情继续钓鱼，而且一宿都没合眼，直到天亮前，桑罗才迷迷糊糊地睡下。一觉醒来，天色大亮，妻子丽萨还没醒，但是桑罗发现大儿子也不见了，这让夫妻二人大惊失色。他来不及细想，就冲出舱门，开始在整条船上疯狂地寻找。结果可想而知，虽然两个孩子都失踪了，可是饭还得吃，鱼还得钓。鱼煮好之后，妻子丽萨还没醒，桑罗也觉得累了，于是也上床睡了一会儿。一觉醒来，已经是黄昏时分，妻子已经醒了。桑罗看着桌上的盘子里没有吐出来的鱼骨头，就问妻子为什么不吃。妻子回答，吃了一条你不爱吃的鱼卵块，就再也吃不下了。这番话突然让桑罗浑身一震，他这才想到全家人除了他都是十分喜欢吃鱼卵的，而且前几天吃饭时锅里也都有鱼卵块。当时丽萨还说让摩尔吃，摩尔还边吃边笑着说味道实在是太好了，而且在昨天吃饭时，锅里仅有的一条鱼卵块让大儿子布拉奇给吃了。这让桑罗猛然一惊，他来到船长室，拿出航海日志，翻到最后一天的记录上，上面清清楚楚地写着，今天利亚钓上来许多这种鱼，鱼肚中多半有卵，鱼卵的味道更美，大家蒸着吃。桑罗认为，从逻辑上推理，人员失踪很可能与吃这种鱼卵有关。他仔细想了想，决定不告诉已经吃了鱼卵的妻子，准备晚上偷偷观察妻子的情况，以防万一。当晚他们照例早早上床，妻子依然到深夜才入睡。桑罗躺在他身边，一直都没睡下。凌晨3点左右，桑罗发现丽萨轻轻地起身下床，悄悄地开门走了出去。桑罗见状偷偷尾随，借着星光，他看到丽萨表情漠然，就像是睡着了一样，可是眼神中却一副很兴奋的样子。
他步履很缓慢，动作机械，就像是木头，可是越过障碍却能轻巧准确，这让桑罗十分惊愕。很快，Lisa 来到了船尾的挂梯前，俯瞰着大海，嘴里还念叨着说：“太美妙了，我来了。”然后边说边抬起脚，登上船舷，踏上挂梯。看这样子，下一步人就要跳下去了。桑罗这时候一跃而上，把他紧紧地抱了回来。早晨，妻子醒来之后，一切正常，就好像什么都没发生过一样。桑罗见状，这才把凌晨发生的怪事原原本本地告诉他。而随着桑罗的讲述，Lisa 这才想起来，在昨晚熟睡之后，她听到一个非常悦耳的声音，轻轻地把她叫出了船舱。之后她看到外面是一片世外桃源，有人间天堂般的景象。里面欢乐的人们见到 Lisa 之后，还齐声叫她过去，而去往那里唯一的通道就是船舷上的挂梯。就在她要迈出那一步的时候，却被人给抱了回来。此时里面的人却说：“明天再来吧。”妻子讲完自己看到的这一切，桑罗这才确定妻子是产生了幻觉。于是他把自己的发现告诉妻子，认为孩子失踪的原因就是吃了鱼卵，产生了幻觉，最终跳海自杀了。所以为了能更准确的完整的验证这个情况，桑罗才没有事先告诉妻子真相，决定悄悄观察妻子的变化。直到这时，他们才明白自己的2个儿子是怎样一步一步地跳进大海，葬送了年轻的生命。夫妻2人抱头痛哭。为了揭示这艘幽灵船的秘密，2人又钓上来几条蓝眼鱼，准备生还后供人研究。果不其然，4、5天之后，巴西门罗卡海洋研究所的科学考察船内瓦号经过这片海域，救下了桑罗夫妻2人。这一艘船的船长是著名的海洋生物学家艾米。听完桑罗的遭遇，这名资深的科学家更为惊讶。他带上摄像机，与桑罗夫妇一起来到亚马逊号。经过反复的核实，艾米发现这种紫色小飞虫其实是一种南美洲的石斧大飞蚁，而那些蓝眼鱼连他也不认得。而且他对这艘幽灵船也做了全面细致的研究。为了能获得更全面的资料，他也派了几名潜水员下水拍摄。最终潜水员也发现在船底附着着一层厚厚的墨色藻体，并且在详细拍摄之后，他们也取了一些样本回来。内瓦号返回之后，研究所很快与桑罗夫妇订立了共同研究的协议。专家们认为，破解亚马逊号幽灵船的关键是解开蓝眼鱼卵的秘密。于是以艾米为首的专家组对3条蓝眼鱼进行了仔细的分析和反复对比，最终认定它们是南大西洋特有的一种珍稀鱼欧文小星蝶的变种。他们运用尖端的高速离心分析器从鱼卵中分离出一种特殊的生化物质，发现这种物质能够让人产生强烈的诱导性幻觉。而且后来的实验也表明，人类食用鱼卵大概6到7小时之后，会一步步地走向美妙至极的幻觉。这使得桑罗的推论得到了证实。到这儿，幽灵船亚马逊号上面空无一人的谜题已经被破解。不过很快，人们发现要想破解幽灵船亚马逊号上的所有谜团，还要面临一个问题。无人驾驶的船在风云莫测的大西洋上漂浮了20多年，为什么没有沉没呢？一天，
艾米在研究所的超大型海图前发现，在桑罗一家人发现亚马逊号的海域，有一群在普通海图上找不到的微型群岛——查理群岛。查阅资料以后，他得知查理群岛所属的岛屿是无人居住的，而且面积很小，相距都不远，岛间的海水也不深，存在着大量的珊瑚礁。他又仔细地查找了相关海域的天气资料，最终于做出了关于亚马逊号始终都没有沉没的合乎逻辑的推测。2003年10月7号，艾米再次率领内瓦号带上桑罗夫妇来到了查理群岛。小岛附近密布着珊瑚礁，礁上发现了大面积的南大西洋马尾藻。这种墨色的海藻繁殖力很强，在这里迅速生长，它们相互纠缠，韧性极好，而且密度极高。船桨一旦被缠住就很难解脱，而且这片藻区能达到数百平方公里。亚马逊号当年很可能就飘到了这里。这样的话，20多年来，即使风浪再大，亚马逊号也能在原地安然无恙。不过，就算是海浪再小，它终究也是海浪，总会有冲击力。海水日积月累的冲击，最终又把亚马逊号推出了这片藻区。在飘出藻区之后，亚马逊号又开始了漫无目的的游荡，最终幸运地被桑罗一家发现了。到这儿，亚马逊号20多年没有沉没的谜团也就解开了。回到研究所之后，艾米递交了研究报告，引发了专家们的极大兴趣。他们经过仔细核查，发现70年来南大西洋中有岸可查的2000多艘幽灵船当中，有100多艘船的船员突然蒸发的原因，极有可能就是食用了变种欧文小星蝶的卵。如此一来，包括幽灵船亚马逊号在内的一部分幽灵船终于褪下了他们神秘的面纱。尽管破解了亚马逊号的谜题，但这也仅仅只能代表找到了其中一部分幽灵船的答案。例如我们曾经说过的幽灵船玛利亚谢列斯塔号，当时那艘船上吃一半的早餐，被钉死或被遮盖住的舱门，以及奇怪的记事石板等等迹象都说明，这不能用变种欧文小星蝶和大西洋马尾藻来进行解释。除此之外，有名的还有我们曾经说过的幽灵潜艇 UB65， 还有幽灵船棉兰号、幽冥号等等等等。用这个说法其实都是解释不通的。那么其他这么多的幽灵船到底是怎么出现的？这些船上到底发生了什么呢？这些都还要我们继续探索。好，今天的绝密档案就到这儿，我是大碗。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在微信搜索大碗说故事就能找到。想了解关于有偿公稿的具体内容，也可以在微信公众号上查阅。好，我们下期再见。